你看，高老爷叫乐特递这张纸给我，说非叫你唱不可。这我怎么能唱？唱还做人不做人？胡龙，我知道你是不肯唱的，可是到了今天的情形，高老爷跟日本宪兵队长都来了，你能说不唱吗？老李，咱们是多年的老朋友，请您帮帮我的忙。我小胡子饿死，从此不说相声成不成呢？我老李是个人呢，我怎么会逼着老朋友跳海呢？不过，咱们就拿事实来看，如果我们今儿晚上不唱，该怎么样？很简单，咱们哥俩被日本宪兵队关起来，上刑打，那不成问题。被他们弄死的也不是咱们哥俩，可是茶楼一被封起来，靠这茶楼吃饭的人怎么样？您看这些人，他们吃什么？再说他们的老婆孩子又靠谁来养活？葫芦，你仔细地想一想。我恨不得马上就死。卧薪尝胆，本来就是件苦事。不唱行吗？不唱怎么成呢？他们都在外边坐着等着呢，要不唱大伙都没命。我看还是你去劝劝。这姑娘好危险。哎，好，等散了场我来给你介绍。好好，葫芦你就唱吧，你看这么多人怎么办？你就是卖命也得唱。这不是在卖命，这在卖自己的良心。我小葫芦跟诸位分别了六七年了，今天又能够在这儿跟诸位见面，我真是说不出来的高兴。狐狸高山被犬欺，脱了毛的凤凰不如鸡，赖狗生毛它要咬人，君子不得志，反被小人欺。我们哥俩今天伺候您诸位一段新鲜的玩意儿，对，特别一点。这个玩意儿是高老太爷授意的大东牙亲扇歌。对，亲扇亲扇。唱的好与不好呢，请在座的诸位多多的原谅，少说废话，大东牙亲扇歌就此唱起来。哎，我来竹板打，那么响叮当，诸君落座听其响。自从中日不和开了仗，多少同袍骂东洋，这才是好心反成恶冤家，那美酒当做了白水汤。中日本是兄弟一样，只因上了人家的当，挑拨离间嘛和气伤。过去的错误大家忘，那未来的大计表端详。日本天皇多么好，日本天皇有眼光，要打不把别人打，那么要打先要打列强。太阳的旗子一飘荡，三军抢威的太平洋，珍珠港上的贼胆上，南洋群岛又打了胜仗一场，中国原始大兄长，兄弟亲善好好的干一场。皇军第一不要忘啊，皇军第一要记胸膛，他们要食粮，快快送上白米和高粱，他们要喝汤，
快快送上小鸡跟白羊，他们要造飞机场，祖宗的坟地快搬长，他们要走路，我们拆了房子让一让，有货要共当，有福来共享，共生共荣，同生同死，大家高兴的唱一唱。唱到这里仔细想一想，可句句词儿够多漂亮，终日亲善谁不想，偏偏事实不一样，扳起手指算算这笔账，918谁来抢沈阳，128又谁来攻大场，77事变卢沟桥，813又打吴淞宇大场，南京大屠杀，重庆大轰炸，多少财产变成了灰，多少同袍招了殃，说什么中国本是大兄长，哪有兄弟要把哥哥的命来丧，中国原是大兄长，哪有弟弟要抢哥哥的粮，哥哥把祸当，弟弟把福享，哥哥要死亡，弟弟要独吞太平洋，这才是同床本异梦，人面兽心的狼，我们的土地财产被你毁，那父老同袍被你伤，血泪冤仇谁肯忘，记住弟弟的好心肠，我们是你的大兄长，兄长的意思叫你开路开路回东洋。月儿弯弯照九州，几家欢乐几家愁。嗯，
祖孙三代同一堂。好，只说欢乐不说愁。您说的挺好嘛。我们一家子都是能说能唱的，我这个老太太还能行不吗？咱们开始赏月啊。妈，您吃点这个啊。爸爸，您说个笑话给我们听听。好啊。爸爸天天说笑话都说腻了，别让他说了。哎，大平，你说给奶奶听听。我不会说。这样吧，我们还跟从前一样，每人对月亮许个愿。好，我赞成，我赞成。哎，大平啊，先说给奶奶听啊。不，奶奶先说，奶奶先说给我们听。哎，好好好，我先说。我还是那句老词儿，愿天家太平，风调雨顺，五谷丰登。妈，您真是出口成章啊，说得好极了。大平，你接着说吧。愿我们全家永远在一起，再不分离，花好月圆人长寿。对。好，说得好。你说吧。我愿我们从此以后安居乐业，万事如意。好，不错，好词儿。接着跟你说了。我，哎，我的心愿多了呀。嗯，我愿我们中国能从此强起来，不再受人家的欺负了。从此天下没有强暴，只有。